娱乐周到，无需客套。大家好，我是小鲤鱼。我们是弄了信托基金，也分不走，也不属于他的，也不属于向佐的。然后你们饿不死。郭碧婷豪门梦碎，向家千亿资产一毛钱都捞不到，向太真的是在防着儿媳吗？因为家业过于庞大，所以向太早早就办理了信托基金。也就是说，不仅儿媳郭碧婷分不走财产，就连他的亲生儿子向佐也拿不到一分钱，这笔钱反而全落到了孙子辈的两个孩子身上。网友们见状不由得纷纷感叹，向太真是手段高明，这分明就是防着儿媳郭碧婷嘛。但事实却恰恰相反，因为与其说他是在防着郭碧婷，倒不如说他是在防着两个亲儿子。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向太膝下这对儿子那是一个比一个不省心。首先说向佐，身为长子的他为人倒是乖巧听话，基本上不会忤逆父母的意见，这厮却有一个致命的缺点，那就是是一个标准的恋爱脑，而且喜欢的还都是人妻那类型的女性，例如黄婉佩、王秋子等等，一个比一个能搞事儿。前者婚内劈腿向佐，后者爱赌还带着个女儿，所以可想而知，向太必然是不肯接受这些女人做自己儿媳的。奈何向佐的眼光就是这么独特，交往的女友也一个比一个爱搞事儿，所以他便经常需要向太替自己擦屁股。至于向佑，他则比向佐还要不省心，仗着自己向家二少的身份在香港惹是生非也就算了，他甚至还将手伸到了内地，犯了事儿后让向华强舔着个脸去给自己求情。这样一对比，向太夫妇就更加看不上这个小儿子了。比起两个不省心的儿子，郭碧婷简直就是向太心中的小天使。当年他在节目上对郭碧婷一见钟情后，便立马鼓动儿子将对方追到了手。正因如此，在他们两人订婚时，作为 CP 粉头的向太直接送给了准儿媳价值500万的钻石戒指，婚前他甚至还愿意耗费七位数只为给郭碧婷在全亚洲最大的豪华游艇上办一场盛大奢靡的单身派对。到了婚礼当天，向太珍藏的19世纪的古董皇冠，只有欧洲皇室贵族可以戴的那种，也被他双手给亲戚儿媳奉上。据了解，这场婚礼零零总总算下来，向太连送珠宝到给郭碧婷买楼买地皮，起码都豪掷了12亿元。试问一下，能在刚结婚时就给儿媳妇花9位数的向太，又怎么可能会防着郭碧婷担心她霸占家产呢？向佐与郭碧婷的婚姻从恋爱到结婚都在大众的关注中完成，两人的甜蜜与浪漫是所有人见证的。本以为郭碧婷嫁入豪门彻底改变的一入豪门深似海的认知，虽然向佐在婚后花心暴露，整天在外偷腥，丝毫不顾及老婆的感受，连孕期也闹得沸沸扬扬，可从实际结果来看，向佐才是实惨的那位，不仅什么都没有了，还得跟老婆屈服，不管如何在外放纵也得乖乖回家。近日网上又爆出新消息，爆料中提到，向太让儿媳郭碧婷封肚，不再生孩子，一个女儿一个儿子就够了，接下来最重要的任务就是培养孩子，辅佐她将孙子孙女培养好，让两个孩子都成为优秀人才，所以自然没有时间再兼顾孩子，让她将所有心思都放在了儿子与女儿身上。为了让郭碧婷没有顾忌与担忧，向太已经将自己的卡都交给郭碧婷，想要什么就能得到什么，似乎要婆媳联合起来，目标一致，将孙子孙女培养成人，将重担放在她身上。郭碧婷与向佐结婚之前，两人曾在节目中写过一个婚前公约，在这份公约中，向佐表示不希望郭碧婷婚后出门工作，因为他觉得这是男生需要做的事情。我这个方面比较传统，我不希望我的老婆我的家庭让他们自己去辛苦挖钱回来，都还是男人要做的事情。但向佐的这个要求对于郭碧婷来说就有些压力，他表示自己可以理解对方的这个想法，但不太能接受，
事实上，早在两人刚谈恋爱时，郭碧婷就曾不止一次表达了自己坚持独立的态度。我从小到大就告诉我自己，不管我今天是一辈子的老郭女，还是结了婚，我觉得我都应该要努力赚钱。其实，自从郭碧婷和向佐在一起后，向佐常常会和她说，希望她结婚之后待在家里，不要那么辛苦出门赚钱。但对于郭碧婷来说，这其实是很有压力的，她并不觉得照顾自己父母的事情是向佐需要负的责任，并直言现在的女孩子都很独立的。独立是独立，但今天你都嫁人了，现在嫁人都不冠夫姓的哦。向佐闻言勉强笑了一下，随后在采访时表示自己是个很传统的男人，就觉得女孩子应该受到保护，不要那么辛苦。其实从这里就可以看出两人的三观是存在一些差异的，向佐的思想比较传统且带点大男子主义，而郭碧婷却是拥有独立思想的新时代女性。除此之外，向佐还在公约中提出婚后家里宠物不得超过四只，但对于一向喜欢小动物的郭碧婷来说根本不可能。要知道她的家里可是拥有20只狗、10只猫、40多只鸟，一共70多只动物，这些都是她救助的受伤或者流浪的小动物。而向佐对此的态度却是，太多动物确实对怀孕不太好。而对于另一半看手机这个问题，向佐也是十分排斥，因为他觉得这是一种不信任的表现。虽然郭碧婷没有反驳，但细心的网友发现他笑意满满的表情其实是在掩饰尴尬。除了这些，两人在处理问题上的做法也存在非常大的差异。就拿节目中的某次向佐与郭碧婷出行开错路之后，向佐的处理态度极其不好，不仅不顾郭碧婷的感受疯狂开快车，还在郭碧婷试图说话解决的时候采用冷处理的方式，甚至把害怕的郭碧婷直接吓出了眼泪。也正因两人存在一些三观差异，所以不少人都觉得他们的婚姻会出现问题，而婚后也确实暴露出各种问题。前段时间向佐被曝出轨，深夜被拍到在北京夜会美女，两人都喝得醉醺醺的，一起回到了向佐和郭碧婷的婚房。为了隐秘，向佐还特意没有开自己的那3辆车，而是用了朋友的车。在上电梯时，向佐还很绅士地给美女披上外套，而美女可能因为和向佐闹了别扭，几次都不愿意穿，向佐仍然耐心地一遍一遍地披着，最终美女露出了微笑，两人一起进了电梯，再也没有出来。而在此之前，郭碧婷刚刚被媒体爆出已经生了2胎，在坐月子中，没想到向佐就已经按捺不住了。媒体曝光后，一如既往的向佐没有发声，向太站出来替自己的儿子声明，都是乱讲，那只是他的一个大姐姐而已，日常会帮他谈一些商务，这一次是为了向佐的新电影项目，两个人碰面洽谈而已。但是郭碧婷却火速打了向太的脸，她清空了自己的社交平台，如今已经空无一物。自从婚后，向佐的花边新闻不断，一直都是向太为其擦屁股，可她却没长记性，一直放纵自我。从向太对儿媳郭碧婷与孙子的重视来看，向佐已经彻底被放弃了。此前，向太在节目中就公开表示，早已经准备好给郭碧婷孩子的成长基金，未来遗产都留给孙子，没有向佐一分，让他彻底傻眼。连父亲向华强同样也是，似乎对恨铁不成钢的儿子不抱希望，连公司股份都留给了孙子。对于向佐这个儿子来说，只是光杆富二代，可谓一无所有。而向太夫妇也是看准了儿子的行径，以此来牵制他的不堪，让其乖乖回家。而对于向佐的出轨，作为妻子的郭碧婷想必开始也愤怒痛苦，但往往人悲伤过去后面对的还是现实，这点从郭爸先后的态度也能看出。一开始的愤怒与崩溃还取关向佐来为女儿抱不平，可最后还是重新关注，似乎一切都回归往常。
可见郭碧婷也接受了向佐的出轨，选择了现实与家庭。如今的她还保留着婚姻，有疼爱自己的公婆，还有一对可爱的孩子，将所有心思放在孩子身上，只是上钩而已，其他都不重要的。有钱有颜，还有公婆疼爱，无疑是豪门中的赢家。反倒是向佐，不少网友纷纷对其嘲讽。现在看来，他才是真正沦为生育工具，并不是郭碧婷。对于现在的他来说，实在太惨了。本来可以继承万贯家财，却被自己的放纵都作没了。如今闯下了祸，让自己失去所有，还得乖乖听媳妇儿的话。只能说一手好牌打得稀烂，不知道这是不是向太从一开始就看明白的，所以才会亲自为向佐挑选了郭碧婷。如今来看是明智的选择，现在他们一家幸福美满，每天有孩子陪伴，有目标可以努力，小日子过得逍遥自在，有没有向佐都行。所以说现在大家都看明白了，不要再嘲笑郭碧婷嫁入豪门一地鸡毛了。她的人生不太美好，没有丈夫这个累赘外，其他一切都拥有了，这才是真正的人生赢家吧。再者，真要说起来，向太才是真睿智，他千挑万选找到了个家世清白、为人纯善的郭碧婷，成功做好了一切规划，选择放弃没有大成的儿子辈，转而专心培养起下一代，还不用担心儿媳妇篡位，当真美哉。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欢迎点赞订阅加转发哦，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